俯首作揖谢师恩。那我喝了你的茶就是你师父了啊，江湖险恶，咱们师徒一心，同去同归。嗯，我先去给你买包包和糖葫芦，你等着我啊。嗯，怎么啦，一个人害怕？才没有。那你为何拽我衣角？我不怕，师父跟着你。直到是那些无关，都跟你说了别跟着我，你怎么还跟着？说来气，干嘛不说话？你不是嫌我吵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马上就要出师了，我给你准备了新衣裳，你试试。你做的衣服太丑了，穿着这么丑的衣服，我怎么名扬天下？呸！都跟你说了，我不吃糖葫芦。对，穿过落叶修竹，都没去过你处，是不是？再等就是。你说有一日总会名扬天下，实现你抱负。那是低头的理解，谁沾着心烈无诉心愿，未听清楚，还挂着流苏，是否应该满足？也为你封好冬衣，寄去书信，一两句叮嘱，该清醒之人只数你我还未知陌路，是虚晃从来残酷。最害怕秋思闲谈时候听见你名字，与其气氛熟识，回过身笑问何方的小心人情不知，笑容有何方用词。你又输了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徒弟这下你不用一直跟在我后面，担心我被人欺负了。你这身新衣服不错呀，看起来像名扬天下那么回事儿。师父，你的亲友呢？这是你的小马驹吗？挺帅的嘛，你记得要每天刷洗，这样他长大了毛色才会。这我知道。对了，我这儿还有些上好的马草。不用，我都有。轻抚小说，雪融似泪珠，曾经相伴相护，说着初心不负，想起某一日陪你策马同游，闹市中漫步，那时正逢扬州三月，桃花铺满路，深情难免恍惚，江湖的尽头是否只剩孤独，都怪我玲珑心思，执念太过一尘妄自负，前方太辽阔，若问此去应去向何处，把那一路当作归途。桃树下那年落雪，为你唱一段乐府，醒了人不入骨，至如今茫茫大雪之中等着谁回顾，明知无人回顾，谁能出席。师父，你在等谁？我谁也没等，谁也不会来。你一个人就没想过去别的地方看看？我，你一个人这么久就没想过去别的地方看看？我怕我一转身连你也不见了。看，下雪了。